今天来点素的，这新挖的土豆。我们其实土豆啊，架炉子烤着吃啊，烧着吃好吃，但现在没架炉子，没那么冷，就蒸一下。哎，都开花了，都蒸开花了。其实我挺喜欢蒸的土豆，蘸大酱吃。不，挺烫啊！哟，碗都进去了。嘿，哎呀，夹碎了。看这面，冷泡。你还有点姜。蒸的土豆蘸大酱，别有一番风味。停停停停！